流云，流云把我母亲害死之后，便把我弃于后院当丫鬟，自幼用冷水洗衣，我才落下了体寒的病症，我怎么可能不恨他？难怪你如此痛恨他，在这点上，本王与你有相似的遭遇。你放心，只要本王在一天，一定不会让你受任何的欺压。王爷，如果我告诉你，我能预测将来之事，你信我吗？你什么意思？我知道这很难以置信，不过马上就是宫宴了，我会让你相信我所言非虚。何时变得如此深沉，就跟换了个人似的，竟然在我面前也装了起来。仙儿小姐，别生气，他这不过是雕虫小技，不足为惧。哼，区区一个庶女，也配和我相提并论？马上就是中秋宫宴了，还好我想好了对付他的计策。他让我丢的脸，我必加倍奉还。小姐，你看衣衫都乱了，奴婢为你整理一下。好。好了，走吧。今日啊，中秋佳节，大家呢都不必拘礼，来，陪朕喝上一杯。本宫的项链怎么不见了？啊，是梁国进贡的那条千年黑曜石项链吗？是的，皇上，臣妾听说梁国使臣今日也会到场，所以特地带了那条项链以表重视，没想到现在竟然不见了。啊，不必担心，刚才你不是一直陪朕在御花园吗？啊，会不会是掉在那儿了？什么？馨儿，怎么了？你是不是知道什么？启禀陛下，奴婢看到了，是七王爷和七王妃。皇上和淑妃娘娘离开御花园的时候，一个宫女正和七王爷和七王妃说着些什么，并将一个黑色的东西放在了七王妃手里。馨儿，那是七王爷和你姐姐，他们又怎么会觊觎这些身外之物呢？皇上，淑妃娘娘丢了如此珍贵的东西，还是梁国进贡的，馨儿不得不让婢女如实说。馨儿自愿相信姐姐亲者自亲，但更怕姐姐名誉受损，不如姐姐搜身证明吧。搜身？可以啊。得罪了七王妃。陛下，姐姐，你好糊涂啊！从前你看母亲疼爱我，总是跟我讨要东西，咱们姐妹之间不分彼此也就罢了。可如今宫中的东西，你怎么好拿的呀？秋云，
作何解释？启禀皇上，淑妃娘娘，这条项链是秋雨先前在境外带兵打仗时，当地百姓所赠。虽然成色不算很好，但因为是百姓的心意，所以一直带在身边。若是不信的话，可以请娘娘仔细看看。 呈上，这并不是我的那条，虽然乍一看很相近，但是成色和大小都差了许多，而且上面还有划痕，想来是齐王妃戴了多年的。 不是姐姐拿了就好。嗯，幸而看姐姐在宫中并未出现在席上，以为姐姐不小心把项链处理掉了。秋雨啊，你不在的时候，有人能为你作证吗？请父皇降罪于儿臣。何事啊？ 儿臣今日在殿前游廊，不慎与一宫女相撞，衣服被茶水泼脏。随后，我便与秋雨去马车上更换了衣裳。儿臣本想这是殿前失仪，不愿提起。不过，现在不得不为秋雨作证。父皇可以搜查儿臣的马车，上面有换过的衣裳。罢了，父皇自然是信你的。既然 你的衣裳已经换了，也算不上是殿前失礼。不是秋雨就好。儿臣斗胆请示父皇，此事另有蹊跷。既然秋雨并没有见过项链，甚至彼时并未在宫中出现，为何有人会看见它？而项链又去了哪里？你说呢，二小姐？ 啊！说，到底怎么回事？奴婢，妹妹莫要动气。而且，沈人也不是这么傻。我且问你，你方才说看见一个宫女将项链交给了，那你能说出她的样貌特征吗？又或是，你能将她指认出来吗？她，长相没什么特别的。 这就是臣妾那条，不是我偷的，心儿小姐，蓉儿真的什么都没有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会是这个样子，心儿小姐，小翠就是你，说，到底是谁指使你偷淑妃娘娘东西的？你最好是想清楚了再说。 小心你家人的性命！奴婢招了，奴婢什么都招了。这条项链是我在御花园里捡到的，已是鬼迷了心，叫小姐为己有。没想到是淑妃娘娘的心爱之物，我一身之自己惹了大祸，怕被问责，无奈之下才污蔑齐王妃的。奴婢错了，望陛下开恩。来人呐，将这个贪婪的婢女 关入大牢，听候发落。仙儿小姐，妹妹。
你这是怎么了？抱歉啊，姐姐，妹妹身体有些不适，先不奉陪了。别急着走啊，我行军打仗多时，也略通医术，来帮妹妹把个脉吧。哎呀，妹妹这是得了心虚之症啊。姐姐这是何意？意思是妹妹经常做一些铤而走险之事，难免气虚郁结，心情不畅。若是想要完全治愈，除非剜心挖肺，否则这脏污怎么洗得干净？姐姐在说什么？我听不懂。我先走了。对了，妹妹，我最近在家研究了一些新菜式，你来我家品尝一下吧。啊，一定要来啊，别辜负了姐姐的一番心意。车宇，黎墨哥哥，刚刚的那一幕真的把我吓坏了，幸好你机智。放心吧，我不会有事的，我还要帮你完成大事呢。你还是那么体贴，秋雨，你真好。对了，黎墨哥哥，府里最近新来了一批厨子，我刚邀请了心儿一起来品尝，要不黎墨哥哥一起来啊？正好我们可以叙叙旧。好啊。王妃可是让本王好找啊，原来是在跟二哥叙旧。我们回家吧。好。慕容秋雨如此，定不会背叛我。